大家好，我是苏苏姐家的桃子，今天来教大家制作一款向前手机包，入百万款。本教程电子图解可在微信小程序搜索趣之社进入查看。这款包包由主体、服装、五官、头发、装饰和包带组成。先估知主体，由手、脚、身体和头组成。首先来估知手，有相同的两只，都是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。用到的针法有 X 短针、V 短针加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取出对应颜色的线，先单环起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起针的大洞里钩6个短针，完成后收好线圈。最后钩一个引拔针连接，拉紧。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有线头的这一面是反面，另一面为正面。下面来钩第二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接着钩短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里钩2个短针。钩的时候收好线头，往下把这一圈钩完。完成后引拔拉紧，这样第二圈就完成了。开始的线头收了一圈，可以剪断了。接着来钩第3圈，括号里的针法表示为一组，乘以几表示重复钩织几次。先来钩第一组，先钩3个短针，然后钩一个短针加针，这样一组就钩好了。对照表格把剩下的组数钩完。完成后引拔拉紧，这样第3圈就完成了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把剩余几圈钩完，后面括号所表示的意思与这里第3圈相同。不加不减针圈表示一针对应一针钩织，钩完后的针数和上一圈相同。钩好后预留一点线头断线即可，然后再钩一个相同的手即可。钩好后放一旁备用，这样手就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脚的钩织，脚也是有相同的2个，都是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绕圈钩织，一个预留一点线头断线，另一个不断线，
大家对照表格，将脚也勾好即可。脚勾好后，接着来勾织身体，先连接两腿，然后绕圈向上勾织。用到的线针法有 A 短针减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接着不断线的脚，先勾11个锁针，然后取出断线的脚，从第一针开始勾织，对照表格里的针法勾。到了锁针位置，依次调锁针的一根线，对应钩短针。这里的锁针勾好后，继续在另一只脚钩织对应的针法。勾好后，又到了锁针位置，调锁针剩余的2根线，对应钩短针。勾好后，与第一针勾一个引拔针，拉紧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，一直勾完前16圈。前16圈勾好后，接着来勾第17圈，先勾12个短针，接下来的2针需要取出手，同时钩织，将手的正面与身体正面相对，然后从手第一针从反面穿出，再从身体对应的一针穿入，同时勾一个短针，接着再从手最后一针和身体相邻一针，同时勾一个短针，收好线头。完成后，继续对照表格钩织对应数量的短针。后面钩织时，收好线头。接着取出另一只手，按照同样的方法与身体同时钩织。
然后对照表格把剩余的帧数勾完。完成后引拔，拉紧，这样第17圈就完成了。接下来钩织第18圈，先钩11个短针，接着钩一个短针减针。来看一下，一个针目有这样的2根线，靠近自己的这根是前半针，远离自己的这根是后半针。这针需要同时挑身体一针的前半针和手第2针的前半针钩织。注意，这里从正面穿入，钩好后继续在手相连一针钩一个短针，接着钩4个锁针，然后在手第16针钩一个短针，然后在第17针和身体的一针钩一个短针减针，对照表格钩织对应数量的短针。到了另一只手位置，挑身体的半针和手的半针钩一个短针减针，然后在手相连一针钩一个短针，接着钩4个锁针，手的第16针钩一个短针，手相连一针和身体的一针钩一个短针减针，往下把剩余的针数钩完。完成后引拔拉紧，这样第18圈就完成了。后面大家对照表格把身体剩余圈数钩完。身体最后一圈，除了连接的引拔针，其他引拔针都不需要拉紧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把身体钩完。注意，最后一圈钩引拔针连接时，挑最后一圈第1针的前半针钩织。钩好后不断线，这样身体就讲完了。身体钩好后，最后来钩织头，沿着身体向上绕圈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接着之前的线头钩织，这一圈需要挑前半针钩织，引拔针位置就挑引拔针辫子的前半针钩织。对照表格把这一圈钩完。
完成后引拔拉紧，正常调针目引拔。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下面大家对照表格一直勾完第20圈。前20圈勾好后，接着来勾第21圈，先渡线到第12针，将线圈拉大，把线团或者织物从线圈里面穿过，拉紧，然后在第12针将线勾出，将渡线稍微拉松一点，往下对照表格钩织，渡线位置钩织时包裹渡线。钩好后引拔拉紧，这样第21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22圈，先对照表格针法钩织，最后一个短针减针钩好后，对照表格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剩余针目不钩织，与第一针引拔拉紧，这样第22圈就完成了。下面第23圈不加不减钩织，遇到锁针位置时，调锁针的1到2根线钩织，钩好后引拔结束，然后预留一点线头断线即可。这样第23圈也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第24圈，用刚刚的线头在第23圈对应针数上接线。然后对照表格钩织，钩好后把剩余的几圈也钩完，全部钩完后预留约25厘米的线头，断线进行收口。下面演示一下收口的方法，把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然后将最后一圈捏扁，把相对的针目缝合起来。最后把线头打结藏好。
这样头就完成了。下面在头开口位置缝上拉链，拉链头在哪一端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确定。缝合时可以将主体翻过来，然后将拉链的正面和开口相对，缝好后，多余的部分可以剪掉，也可以放在包包里面。如果不好翻，也可以在正面缝合。将拉链放在开口里面，然后挑织物表面的线圈和拉链缝合。下面演示一下拉链的缝合方法，先学习方法，然后再动手缝合。拉链放在居中位置，沿着开口位置缝合。剪取一段1米左右的线头，穿入缝针。对折，末尾打结，距离牙齿下方1点位置进行缝合。先在织片反面固定线头，缝合时线迹不要漏到正面，调表面的线，缝合。大家可以稍微缝得密一些，让其更加美观。我这里间隙较大。完成后，打结长线。
为了缝合牢固一点，可以返回再缝一次。缝的时候，沿着拉链翘起的边缝合。这里我就不缝了，这样一侧就缝好了。接下来缝合另一侧。边缝边试拉一下。完成后，将这里固定一下。大家多固定几次。完成后，打结藏线。这样拉链就缝好了。到这里，主体就全部讲完了。下面来制作服装，分为上衣和背带裤。先制作上衣，由袖子、前后片、领口钩边和领子组成。首先来钩织袖子，有相同的2个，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往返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好对应数量的锁针，然后将锁针圈起来，挑第一个锁针，里3钩一个引拔针，注意锁针辫子不要拧起来。下面来钩织第1圈，对照表格钩织对应的针法。钩的时候收好线头。
钩好后与第一个短针引拔连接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预留线头断线，下面来钩织第二行，在第一圈第3针接线，然后钩19个短针，钩好后第二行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织第3行，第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翻面 ，K 表示空一针，空过一针不钩，在相邻一针开始钩对应数量的短针。钩好后再空一针，再钩一个短针，这样第3行就钩好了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把袖子剩余几行钩完。钩好后预留约30厘米的线头，最后将起针的线头在反面藏好，这样袖子就讲完了。下面来学习前后片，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来回往返钩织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把前后片钩好即可。钩好后预留约20厘米的线头，这样前后片也讲完了。前后片都钩好后，先将前后片缝合好，然后把袖子与前后片缝合起来，将前后片最后一行都朝下，且衣服最后一行的正面为衣服的正面，把袖子缝到上方两边袖笼位置。下面演示一下方法，大家先学习方法，再动手缝合。把前后片的两边先缝合起来，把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然后挑边缘的1到2根线缝合。缝好后，将线头在衣服里面打结藏好。然后将另一边用预留的线头也缝好即可。下面大家自行将它缝好。前后片缝好后，将袖子缝到袖笼位置，把预留的线头穿入缝针，
先把袖子最后几行侧边和衣服侧边缝合。缝合时边缝边调整。袖子第一圈空的几针与袖绒下方这里缝合。另一侧按照同样的方法缝好。缝好后，将线头在衣服里面打结藏好。这样一个袖子就缝好了。另一个袖子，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将它缝好。下面来钩织领口钩边，这里我用小样演示，织片不做参考，只演示方法。在后片第3个短针同一入针位置接线，调锁针剩余的2根线。然后对照表格里的针法钩织。
短针剪针，挑后片和袖子靠近自己的半针钩织。这里的短针剪针，挑袖子靠近自己的半针和前片钩织。对照表格把这一圈钩完。钩好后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拉紧，预留点线头断线，这样领口钩边就完成了。最后来钩织领子，领子在钩边位置接线钩织，用到的新针法有 F 长针、E 长长针、T 中长针和 FV 长针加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将领口朝上，从右袖第3个引拔针中间一针上接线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相邻一针钩一个短针，挑引拔针的辫子钩织，接着在左侧一针钩一个短针和一个中长针，然后依次钩一个中长针，一个长针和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长针。完成后再钩一个长针，接着相邻一针钩一个长针，一个长长针，钩针绕线2圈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3次。这样一个长长针就钩好了。往下对照表格把这一行钩完。完成后，预留一点线头断线，把线头在领子反面藏好即可。这样领子就完成了，上衣就完成了。接着来制作背带裤，由前后片、裤身、裤腿、背带、
前片折叠处和口袋组成。先钩织前后片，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往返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然后从倒数第二针的里3开始钩织。来看一下，锁针反面有这样的一根根横线，这个就是锁针的里3。对照表格里的针法钩织。钩好后，第一行就完成了。下面大家对照表格把剩余几行钩完。最后的5个锁针钩好后，再钩一个锁针固定，然后再断线。接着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一个，钩好后不断线，这样前后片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裤身，沿着前后片钩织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取出刚刚断线的织片，把最后一行的正面对着自己，然后沿着针目钩织。到了锁针位置，调锁针的1到2根线钩织。钩好后，沿着前一个织片的针目钩织。后面同样遇到锁针位置时，调锁针的1到2根线钩织，往下把这一圈钩完。钩好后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连接，拉紧，第一圈就完成了。往下大家对照表格把裤身剩余的圈数钩完，这样裤身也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裤腿，裤腿有2个，先来钩织第一个，这里我用小样，也是圈数较少，大家以手里的实物为准。接着之前裤身的线头先钩11个短针，然后在裤身最后一圈倒数第17针开始钩17个短针。
最后与第一针引拔连接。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，下面再对照表格钩织一圈即可。钩完后预留线头断线长线，这样第一个裤腿就讲完了。接着来钩织第二个裤腿，在裤身最后一圈对应针数上接线，然后钩对应数量的短针，具体针数参考图纸。钩好后也与第一个短针引拔连接。然后再对照表格钩织一圈即可，钩好后预留约20厘米的线头断线，这样第二个裤腿也讲完了。下面用裤腿预留的线头把裤身剩余的针目缝合起来，先将线头带到对应位置，然后将针目对应缝合起来。最后可以多缝一针固定，使这里没有明显的洞眼。缝好后把线头都收好，这样裤腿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织背带，先钩织，然后再缝到裤子右边。下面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我小样针数较少，然后从倒数第5针调里3开始钩长针，把这一行钩完。钩好后预留约20厘米的线头断线，这样一个背带就钩好了。下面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再钩一个背带。背带都钩好后，将它缝到对应位置。先把起针的线头在反面藏好，把预留的线头穿入辅针，缝合时背带正面朝外，在裙子前后片缝合。缝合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即可。
缝好后打结藏线。然后另取线，把另一端也缝好。缝好后，也在反面打结藏线即可。这一侧缝好后，将另一侧背带也缝好，这样背带就讲完了。背带缝好后，在上方粘一个花朵，这样裤子就讲完了。接着来学习前片折叠处，从前片接线钩织，用到的新针法有3卷长针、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。下面请看演示。从前片第一行右侧第1针接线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从相连1针开始，依次钩一个中长针，2个长针，一个长针，接着钩一个3卷长针，钩针绕线3圈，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4次。这样一个3卷长针就钩好了。接着钩一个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，先钩一个锁针，然后在3卷长针的针目挑前方1根线和下方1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这样一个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就完成了。接着对照表格，把这一行钩完。
剩余的针目不钩织。钩好后，预留约20厘米的线头端线。接着将线头带到狗牙拉针的位置，然后将钩好的部分向后折，把这里缝紧身固定。最后把线头藏好。这样折叠处就完成了。接着来学习口袋的钩织，有相同的2个，都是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钩织。大家对照表格，先把前几行钩好，钩好后钩织最后一圈。用到的新针法有 W 短针1针放3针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前几行钩好后，来钩织最后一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翻面，沿着针目钩15个短针，接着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3个短针。接着沿着侧边钩2个短针，钩好后到了起针位置，先钩一个短针加针，然后钩12个短针，最后钩一个短针加针。钩好后到了另一侧，同样钩2个短针，最后在第一个短针同一位置再钩一个短针加针。钩好后预留约25厘米线头端线。然后收针，从第一个短针中穿过，再从线头所在位置穿出，稍作调整，把口袋最后一圈的正面作为口袋的正面。接着在口袋正面这3条边修至线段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剪约25厘米领子同色线，抽取其中2股，穿入缝针，
先在口袋反面固定好线头，拐角是短针1针，放3针的位置朝下，沿着这3条边绣线段。注意从最后一圈短针的入针位置绣制。绣好后，藏好线头，这样口袋的线段就绣完了。接着用相同线材沿着裤身第1圈绣线段，先在反面固定好线头，注意侧边不需要缝，渡线到另一侧。都绣好后，将线头在裤身里面藏好即可。接着用口袋预留的线头将口袋缝到裤身两边居中位置，上方与边缘对齐，然后沿着这3条边缝合。下面请看演示，将口袋放在对应位置，没有绣线段的位置朝上，然后沿着这3条边缝合。缝好后，将线头在裤身里藏好即可。
这样口袋就讲完了。下面在口袋中间缝上皮标，在口袋下方分别缝上2个纽扣。先来缝皮标，下面请看演示。剪约30厘米裤子同色线，抽取其中2股，在裤子里固定好。然后缝合皮标，注意缝合时字母不要反了。一侧缝好后，在裤身里渡线，将另一侧也缝好。最后把线头在身体里藏好即可。接着来缝合纽扣，取皮标相同线，取1股穿入细一点的缝针对折，在口袋下方缝合。这里我用小样演示一下方法，先固定好线头，穿入细一点的缝针缝合。口袋的2个孔横着缝合。一个缝好后，下方间隔2圈，把另一个也缝好。缝好后，在裤身里固定好线头即可，然后将另一侧纽扣也缝好。这样皮标和纽扣也就讲完了。到这里背带裤也就讲完了。